有看到我们片头的影片，其实这一间呢，它是中和景安路的一间实体店，我跟小编都很喜欢在那边吃，现场吃超赞的。他们就是有推出宅配的服务，然后有个网购的商城，然后我们就想说，那买回来吃会不会跟现场吃的是一样好吃呢？所以我们就点了它一些港点，然后加上他前阵子有办一个赛宝宝的活动。峰哥呢获得了第2名，所以我们又获得了1箱的包子5包的包子。对，等一下呢，就是顺便把它包子介绍给大家。他们家的包子真的超厉害、超好吃，而且又很天然。制作过程中呢，又没有添加无味不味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就是要在家吃港点。我们准备了一个非常专业的机器。这台机器呢，应该有点类似人家小型营业用的，就是可以在家蒸东西的一个工具。其实呢，它商城上面就是有非常多的选择，然后也有组合，就是看大家的喜好来挑选。然后这个是鱼子鲜虾烧麦。好了，你等下就可以吃了，你不要紧张。然后这个是经典的虾皇水晶饺，这个厉害哦，椒麻鲜虾。哎，它打开我就闻到椒麻的香气，好香哦！我刚才洗过手了，各位，这应该差不多了吧？我们先来蒸第一趴，开始喽！现在我们已经在蒸了，然后其实呢，它的上面呢都写得很清楚，什么东西是什么，然后保存期限多久，要放在哪里保存。开笼，哇，热乎乎的哎！那我们就是要蒸下一波。就是爆浆流沙包，这个机器搭配这个蒸笼真的很专业，很专业。然后这是叉烧包，爆浆叉烧包。接下来这个是凤爪，在家也能吃到港点的蒸凤爪哦。我觉得你的配备非常齐全哎。对，哎，你看它里面看起来。哦，好厉害哦！哦，这凤爪让我就闻到好香的味道哦，好好吃哦！开始喽！我迫不及待要先来吃这个了。有一颗哦，我可以吃那个鱼子烧麦，里面虾肉很大块，跟我在现场吃我可以的一样。吃一个吗？你可以吃，我就让你等很久了。我真的忍到久了。椒麻的也爆好吃，哎，它椒麻这个啊，超香，超级好吃。我要再吃一颗，好吃吗？嗯。好想讲，好好吃哦。哎，我真的觉得它虾饺真的爆好吃的哦。哎，你有吃这个椒麻的吗？有，椒麻的好好吃哦。另一种风味。对啊，我目前都没有沾酱，但我觉得现在的味道非常非常的够味。如果家里没有这种蒸的啊，其实用大同电锅就可以了。只是今天呢，我们想要表现厉害一点给大家看，
所以去借了这个，但这个真的蛮厉害的啦。它这个糯米鲜虾丸也超级好吃，我觉得它每个里面虾那个料都很实在。真材实料。对，第一轮已经被我们默默吃完了。这个是叉烧酥，我们把它用气炸的方式。哦，很酥，就饼皮那个酥松的感觉，非常的松软，然后酥酥的，然后内馅又很扎实。它内馅很满。这种港点叉烧酥通常都要去店里吃，然后你外带呢就没有那么好吃。结果你现在在家里可以烤出跟他在店里吃一模一样的味道。这一间真的太厉害了。峰哥也吃得很开心哎，他应该很喜欢这个皮，但他被误导住了。素素的，他应该很像很梦幻，你知道吗？超热乎乎的。然后呢，这一轮我们要蒸他们家的包子。他们家包子其实很有名，像这个是芋头地瓜，它里面是地瓜，一条一条的地瓜，外面是芋头。我们有给它放一段时间，比较不会那么热，因为怕风跟牙齿太烫，所以它留下一点变固体，但还是超好吃的。叉烧包，非常的够味。而且我觉得他们家皮很厉害，Q 软 Q， 就是很松软，但是又让你觉得有点 QQ 的，不会觉得好像很没弹性这样。带嚼劲的。凤爪。豆瓣香蛮明显，然后带点辣，我觉得辣度还可以接受，但是有点舌尖上的刺激。重点是真的很透，非常非常的入味。它放在嘴里一抿，那个肉就化开了。这个是马蹄条，里面有7个。等一下，我们要来油炸。这是它的肉包，它里面很多汁。先来吃吃看，我刚刚去炸的马蹄条，我超爱吃这一道的，你要来看吗？当然要啊。然后听到酥好脆的声音，酥哦。炸得很成功哎。哇，你很幸福呢，跟我们吃好料。瞬间就变成一家港一点餐厅。我家马蹄条里面的内馅调的刚刚好，不会过甜过腻，很清爽。他们家本来就很有名的包子系列，
看起来真的超好吃的。你看它里面哦，满满的地瓜，它用的地瓜是台农57号的地瓜，所以我家地瓜蒸起来就是很松软，然后很甜，非常天然。但我们有这些包子，我们真的要谢谢峰哥，妈妈谢谢你，让我每天吃包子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呢就是开箱了在家吃港点的系列，大家有兴趣呢也可以去胖包子的网站看，它上面真的非常多的选择，然后他们家包子跟港点真的都很厉害，又很天然。那大家有兴趣呢就去逛逛吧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呢就到这里为止啦，喜欢我的影片的人呢记得帮我按赞、按订阅，还有开铃铛哦，然后记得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，拜拜，耶。